岂不是 demo 就可以玩三分之一了？最高分。故事模式。就前面五关，第一关就电车难题。第一关就来个电车难题，快要赚五个人了。可以电车难题，我弄一下就，这就是一颗星。那我不动，哇，独角兽还是龙，选龙，点慢了，独角兽挂了，无为而治。这什么茶杯？不懂。茶杯。不懂。自由意志。他外星人还恐龙。那我不动了。不懂。我们就这两种吗？没有别的。不懂。不懂。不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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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会有新的吗？不读、只有这两个，没有别的选择了。要么自由意志，要么自由意志，要么无为而治。不读不读不读。哦，本这一关就两个，对，刚才没完了，这一关就这两个成就。他们海量吃，你下去。懒得动了。我操！这个蛋糕这么屌的吗？值得死了这么多人？不懂。值得搭上这么多条命？不知道，刚开始玩。这两个有什么本质的区别吗？我懒得选了，这没什么本质的区别。哦，菠萝味和不是菠萝味的，上面是菠萝味的，下面不是菠萝味的。
第一关有点无聊，第一关就这点东西。等一下第一关过完，看一下第二关。第一关有点无聊。太傻逼，怎么又这关了？哎，怎么又轮到这个了？不，我可以退出，我可以到跳到第二关了吗？这电车难题我应该过了，两个成就都出了。游戏机也不够，哎，可以选第二关了吗？哦，可以选第二关了。第二关叫什么？无限猴子。看看无限猴子是什么意思？猴子打字机。是那个猴子打字机的理论吗？就猴子随机敲可以敲出，只要猴子够多，你可以敲出所有的东西。必然和偶然。太深奥了。看一下这个是什么？四个成就是什么成就？好猴子，再来一次，1000小淘气。哦，就一直试错，试出想要的答案。一直是迟早能试得出来。那确实要很多的猴子，这是不是暗示我就是那只猴子？怎么这么久都没试出来？这26分之1的概率。好猴子，我操！完了，我成猴子了啊！这一关好像都是这样子的，都是你加鸡巴次把答案试出来，力大双飞，讲究一个力大双飞。四个成就，他妈的，那我是不是岂不是得来试试？26分之1这么难？哎，没成功。1000是什么意思？是我按1000下解锁这个1000吗？小淘气哦，小淘气是把那个 USB 线给拔了。不读不读，把那个 USB 线拔了。不读。那这个1000是什么意思？按1000下吗？哇，你这个有没有快捷键呢？
好，空格键是快捷键。不是，真正猴子实验比这个比这复杂多了。你这真的是要我按一千下吗？我操！我每次最后一下都要按半天。下一题，我不要这成就了，这真的是要按一千下。下一个，无知之母。无知之母就扯到概率学的问题了。就是那每个人不知道自己 自身所处的位置，然后再决定措施，应该是这个意思。看三个成就是什么？正义分配、赢者通吃、穷困潦倒。就我不知道我在哪里。正义分配是平均分嘛？平均分是正义分配。就我不知道我在哪个利益阶层。那我最好的选择就是平均分配。对，要不然就只有五分之一的概率压对宝，人人有公链，对，这样子我就稳定分到三块钱。然后如果我是个赌狗的话，那我就全压第一个。对，如果我是个赌狗，我就全压一个，赌这五分之一的概率，赌这五分之一的概率到我手里啊，这有点累了，这个。20%成功率，15块钱我全都要。哦，赌输了就再来。哦，赌输了也有个成就，那我一直试肯定会成功的。哦。这个20%最难了。我就盯着第一只，第一只其实也不是性价比最高，到后面拿应该是第三只应该是最节约我的手力的，等下压第三只。哎，我试一下，我好像不行，我该。哦。哎，他好像从最后一只倒回来，那这次应该是第二只。如果按照他前面那个顺序的话是第二只，但是我说如果我是作者的话，应该会故意不给第二只，看一下是不是给第二只。哦，操，真他妈不给第二只。哦，
好累啊，这为了是20%的概率，这就相当于你们玩手游抽卡，抽不到就拼命的抽，而且没有保底的，而且没有保底的，这个是。但你们不停的抽这个，哎，抽中了。好，下一关。这个什么西西弗斯？这个什么用意？我看一下，周而复始，周而复始，周而复始，这他妈就没有什么技术含量，就纯。总共要试多少次啊，我操。一二三四五十次。要推十次总共。石头滚下来的声音也是人配音的，他这个石头滚下来的声音也是人配音的。你注意听这个声音，石头滚下来的声音。哎，这不一样了，他每次滚下来声音还不一样呢，这他每次滚下来声音还不一样呢。什么？我才五次吗？我到现在才五次吗？我操！这游戏费手了。哦，好像就是两种声音循环了。
这个是人配音滚石头的声音。好像要十次哦，我估计还差个两三次。我估计还差两三次。对，这个要全成就的话，全程成就的话有点累。不，应该还快了吧？我感觉我快了。完成了，下一关。下一关好像是试玩版的最后一关了。这关叫什么？工地悲剧。竭泽而渔是吧？这感觉更像囚徒困境。纳蛇均衡。这什么意思？寂静，寂静是羊二寸草不成吃光，羊满为患。寂静好像是等他饿死完成。一个和尚抬水喝。然后三个和尚没水喝，怎么才配一只牛？我操，这个配音好搞笑，这个配音怎么猪都来了。哇，他会不停的饿死。他一直在饿死，我操！我得手动吃啊！我操，这还得手抄。完成了，没了。那好像就差这个猴子的，就差猴子了。跳过。
猴子，我弄一个，我弄个按键插件，让它点快一点。要点1000下好像是。有成就，每一关有几个成就？这一关成就好像是点1000下。我弄一个插件。空格键，我设置一下。OK 了，我设置自动按了，开全速。他这个速度估计几分钟吧，2-3分钟应该就好了。可以的。弄每个按键自动，省得我一手按半天。多少下了？应该一半了，至少。我操，这要是纯手按得按到什么时候去？纯鼠标点的话得点到什么时候去？鼠标耐久度减1000。完成了，这就没了，试玩版就没了。那正式版也才多了10关，这游戏如果出的话，得卖多少钱？感觉这游戏
那游戏卖超过10块钱就没得买了吧？就试玩版就这样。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敢卖68？这6.8块差不多。这个，这个太傻了。当然要来个团灭了，都上去，当然要团灭了。哇，这配音太屌，这个配音太屌。这什么？这是 Wii 啊？这游戏机好像是 Wii， 怎么不放一台 NS？ 怎么不放一台 NS， 放一台 Wii？ 什么年代的？什么年代的图了 ？Wii 放一台，怎么就不敢放一台 PS5？不读，他这一关应该多给几个选择，就两个选择有点无聊了，他应该多一点选择。又是这个菠萝味不菠萝味的，不读，狗男女。撞死你们这狗男女！不如，上次压到那个独角兽了，对他成就应该多一点。不如，然后选择也应该多一点，选择多一点，成就多一点会比较好玩。他现在选择太少了，成就也太少了，一下就没东西玩了。不中，怎么又是这关？他主要是这个配音很有意思，配音全部都是口技，全部都是口技配音。不中，怎么下面那只也变青蛙了？看看每个情况之下，他那个还有专门设计动画，下面会变成青蛙了。他应该多设计一点花样，弄一个这种车子撞不坏的车子自己坏的那种。啊，又回到这里了。不读，不好，没了，笑了笑了笑